大家好，我是坤。从开服到现在呢，入坑较早的玩家在法则系统上应该都步入后期了。那高战玩家也陆续达到1万了。那今天我们就针对万法来聊一些注意事项，包括万法后真言如何分配，以及后续法则圆满后的改版方向，让同学们有一些提前的概念。那话不多说 ，Let's begin。好，首先是万法后都会有什么？在五行这边呢，每一个法则在达到2重1000级圆满后都会需要消耗50真言去解锁一个特殊的效果。那金呢是定身冰冻抵抗10%，木呢是致盲抵抗10%，水呢是沉默抵抗10%，火呢是诅咒抵抗10%。那土最为重要是临界神通伤害减免10%。然后呢是天地之灵。在万法后我们需要优先将体法修最后的2本天地法则给圆满。为什么呢？因为该2本天地法则在1重和9重圆满时都可以获得15%的临界特定状态抵抗。那加起来呢，在2本这个法则圆满就可以获得60%的临界特定状态抵抗。再加上我们之前这个困魔镜它有一套古堡，我们来看一下，在这里它呢在困魔镜通关后还会有一套古堡给你额外的20%的状态抵抗。所以万法后呢，我们自然的控制抵抗就可以去到80%再加上五行这边的10%呢，要说的是这个抵抗指的是一个持续时间的抵抗并非吃不到控制技能。那在不算你身上其他堆起来的这些控制时间抗性的情况下呢，大概一个3秒的控制在自然的情况下则会缩减到 0.5 0.6 秒的样子所以万法后呢，像之前通过大量控制及卡顿爆发这样的打法效果就会大打折扣，几乎只能起到一个打断的作用了，导致达到万法的同学和没有达到万法的同学在打架时会形成一个很大的落差。像前期8荒一堆小朋友把一个大佬控到死这样的情况呢，也会比较难出现了你们之后只能唯有强行揍死他，好吗？好，那在讲完这些特性后我们就来聊聊万法后如何在真言有限的情况下去做一个相对科学的分配。好，那在万法之后我们应该会重置一次天地法则那为了拍影片呢，我们就花1000纪元陪大家看看不同阶段需要多少真言好伤好，那在第一阶段呢，我们需要将五行这边总计250真言需求满足。那五行全部圆满后呢，会出现这个道法真言的转换，它是后续改版踏入新领域的钥匙具体的作用呢，我们之后就会提到。那当前呢，道法真言是没有用处的，250天地真言也是一个不少的数字。但是呢，为了后续即将到来的改版做准备，这边还是推荐同学们预先留出250真言的一个额度给到你的五行。然后呢是天地这里，首先在真言的消耗上呢，体法修的前4本6重圆满这个技能需要的真言是123本，那9重呢则是249本，都可以看到。那最后2本呢，6重圆满和9重圆满需要的真言分别是183本，然后呢是338本那我是觉得呢，在到达万法后第一阶段你需要做的是在主修方向全部达到6重圆满之后这边点上去，然后呢去将你最后的2本万法的天地给达到9重圆满，去解锁60%的临界状态抵抗，这样总计需要的真言数呢是1351本。那这是个人认为万法后的第一个成型阶段。那五行的250真言加上阶段1的1351真言呢，就会去到1601真言。那如果体修同学想要点出天机这个6重去拿这个玉龙水呢你就在基础上额外追加123本就好。但是如果体修同学没点出玉龙水，也可以先用真元、踏风甚至普通的玉龙来代替那真言不够的情况下呢，肯定是优先保证2本最后的天地圆满。那多一个玉龙水的效益和2本万法60%状态抵抗的效益呢，肯定是不能比的。那如果你真言足够呢，加上玉龙水，那第一阶段最终的消耗就会变成1724本加上呢250本。那这边呢再提供一个无氪版本好吗？如果无氪同学你的真言数实在达不到要求呢，你可以保证在所有主修像这样6重圆满之后呢，去点1重的辅修的万法的天地至1重圆满，拿到15%状态抵抗，然后再回去将主修万法天地减至9重圆满，再拿15%，然后呢再慢慢的将这个辅修万法的天地点满，拿到最后的15%，去完成第一阶段的成型。那第一阶段完成后呢，个人认为辅修的1重、2重和4重的圆满会比较重要。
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一重它提供2%腐朽的防御，二重和4重呢各会提供2%真元或器械。那在完成第一阶段后呢，同学们可以依次将辅修的天地平均升至2重和4重圆满，去达到这个阶段2和阶段3的要求，好吗？那这个1重的防御呢，紧接着2重的真元或器械加成，我觉得会比防御重要，所以这边可以直接平均拉到2重再平均拉到4重。那前5本辅修2、4重圆满呢，需要的真言数是125和350，那加上这个阶段1，我们这个1601真言呢，那二阶段你需要的总计的真言数就是1726。那如果这个体修多一个天机呢，则是1828。那阶段3呢，需要的真言数是1951。那如果体修你要多一个天机呢，则是2012，好吗？那阶段4呢，个人认为你可以依次将主修的天地点至9重圆满。那去拿主修的防御、器械真元以及主修攻击的基础趴数。那前4本天地6重圆满到9重圆呢，有9重圆满的每一本你需要126的天地真言，那后2本呢，每一本则需要155的天地真言。这边就不为同学们计算总计的数值了，主要呢还是在前面资源有限呢阶段的一个分配。那讲完真言的分配呢，我们开始讲万法之后未来的改版方向以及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好，那在万法后的改版方向呢，陆府官方放出公告，未来在法则圆满后会推出道法真言的系统。那这是个什么东西呢？就是在万法之后溢出的道法点数可以转换为道法真言，那兑换方式呢是1亿道法点数等于1道法真言然后呢会出现一个跨服的排行榜以道法真言的数量进行排名。那根据排名呢获得韧性以及神通增减伤的加成每周日呢会重新结算一次。那韧性这个东西呢在仙灵绝技这里已经有一个解释了，那它也是一个帮助免疫控制的属性然后呢，道法真言也会有扶正系统，然后剪刀的特殊效果又会变成道法真言的收益加成，道法果呢每日使用的上限也会取消。那要说的是呢，这些内容目前还是在测试阶段，那实际改版后呢可能会有一些改动，但是万法后还会有后续的养成和加成，这一点呢一定是个板上钉钉的情况了。那一直有在看影片的同学们肯定知道无论是在功法上或者是这个机缘使用药源开阔的优先度，我都是一直很强调和重视法则系统的养成的。那这个未来改版的方向呢，肯定是再一次提高了重视法则培养的同学们的优势。所以比较晚入坑的同学们一定要在功法上重视法则类的培养。那前期呢也要尽早的这个进行药源的开阔，去最大化你道法果的产出。那已经达到万法的同学呢，也不能停止这个药源道法果的种植那还是要保持每日的这个闭关的最大化在新版本的开始时呢，可以取得一定的优势，好吗？好了，那今天就是针对法则1万级的分享了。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呢，欢迎你订阅我，我很想要你们的陪伴。如果你对游戏有任何问题欢迎在留言区留言给我，我一定尽我所能为你答疑解惑，好吗？那今天差不多到这里，我们下次见，拜拜。